誰願看見這悲壯？新聞裏聲聲叫喚太心酸，火光裏身影往復在打轉，英雄背影衝擊這煉獄邊端，為了救人無懼怕氣溫中斷。願這香港手牽手走過最暗那黑夜，在廢墟中即使身軀會痛也有人借，互助互強一碗湯水也都可心借。別怕孤單，幾百萬人共你跨過荒野。